看我这个筐点。来，兄弟们，打满位置哈，兄弟们。倒，往后倒一点。富豪船那几个哈，接纳，鱼上进了。我这是1号线的网，能不能经得住啊？不中，我这网经不住。慢点，兄弟们啊！这几个坑全穿完了，现在。得往满了这往顶，大花钿大头，头不小。3斤重的多，我的哥哥。多的了。10来条。还有嘛鱼啊呀？掉了啊！还有这几条，还3条。哎呀，这花钿漂亮。4条。哎呀，这花钿漂亮啊！够个啊！手感麻麻的，还能经得住这个线哈。走，耶！这个网没拿捏住，兄弟们啊，这个网一抻还到底儿了。这个角的等会儿看一下吧，这个角的我估计得有。他一点动静都不给我这鱼，但是还没给信号啊，这鱼啊。那就花钿。喝了也没给动静啊。我看你判断的准不准，兄弟们啊？哎，我的乖，这个头大，胖哥，好不了了。这个大，这个鱼漂亮，4、5斤有5斤。这个嘴才得厚，这个。走，鱼爆了，爆网了，倒吧。满了，乱顶里边。慢慢来，跑到没跑？下边都是挂，有挂。到。下边不干净啊！别往挂，停，挂。有挂，有数。鲫鱼都是鲫鱼。120副，拉起来吧，这副掉了。必须我今儿个多吃点，我跟你说啊，那2辆飞叫我上来，把这个好嘞。这船搁浅，那俩怪入市，好嘞。哎，这是棒雷地，兄弟们，你看这弄的，吃了，兄弟们，收家娃吃饭会，都几个鱼，你看，4、5、6个，4个一份。